你有没有想过这样2个问题？打呼噜的人为什么不会把自己吵醒？我们顶不住别人挠痒，但是自己挠自己却没有感觉呢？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其实这都是因为你对自己早有防备。在我们的中枢向肌肉传递动作信号时，还会产生一份信号拷贝，有比较器将其与感觉系统的信号进行比较，如果一致呢，则抵消影响，造成对自己呼噜和挠痒免疫。因为对自己的动作产生了变化，有防备，从而减少了对自己动作的反应。转眼球的时候也一样，视网膜上的成像其实也是反转的，但你不会感觉到世界是反转的，因为眼球的肌肉已经拷贝了一份，告诉你这是在转眼球。但让人细思极恐的是，我的意识之外竟然还有一个我，告诉我不用为此做出反应。那么到底哪个才是真的我呢？